好，那第二点就是说，在这个2025年，我会不会推荐这个单支型的桑巴？那其实有很多的观众朋友，如果有来门市的话，其实我都会做的第一件事情，就让大家听听看这个一个环绕桑巴系统有后环绕跟没后环绕的差异。那我觉得经过这1-2年的实验下来啊，我觉得大家其实还是渴望一个就是有环绕的感受的。那当然，有些人会说，你看那个单支型的桑巴，它有些写说它有什么7.1、1.2啊，它什么11.1、1.4啊，就是它的那个规格写的比那种，假如说有的那种环绕桑巴只有写它只有5.1、1.2，我那个单支的是写11.1、1.4，但是你那个一组的是写5.1、1.2，那这样是不是11.1、1.4大于5.1、1.2？那我必须要跟大家讲，有时候这个声道数的多寡，单体数的多寡，并不代表说它最后音质的那个